就这个配件，可把车主给害惨了，减震器啊都换了，就差呀换转向机了。你好，怎么了你那个？哎，怎么了你那个什么问题啊？好像转向机有点问题，慕名而来的啊，老看你视频。哦，转向机咋了？过坎儿的时候好像有点抖，有抖，对，就嘎噔嘎噔的，哦，有点响，有点响是吧？对。行，我下车。谁告诉你的转向机这响啊？你自己试的啊？我没有，我就感觉着好像是不是转向机啊？在唐山看了一眼，他也没具体是确定是哪一块儿。哦。主要是右边啊。右边。对。这车底盘哪也没修过吗？不太对呀。没修。什么都没修过，没换过。对，没有。到我时候没修。减震没啥问题。最早以为是减震的问题，我就换了一根。哈哈。完了不是。啊。又换下去了。啊。这个是哪儿？这个呀，这个一会儿我给你确定一下。来，这不纯正副厂的吗？你为啥我问你，你说没修过？我一上车都开出来了，肯定修了。过坎当当硬。啊，这车过坎应该很软才对，这当当的，就是它坏了。就这些东西全是副厂的。这个现在是纯副厂的，这也是副厂的。你看这个副厂的，肯定是。正常来说，这个是非常非常软的，这个胶套非常软，这个现在特别硬，特别硬。对，这个胶套是纯副厂的，这个只能换它。这个装上去是咕滋咕滋的，来，有多软呢？拿手摁着，哦，拿手摁，哦，真是，这叫纯原厂啊，这叫纯原厂。问题就是能解决，解决不了，一分都不收你的，肯定解决。这都安排弄吧。这响是来，来，这就是副厂的。你看这胶套，我操，双层的。我去，我去，胶套还有这样的呢。行，这摆臂是他的事，换完了搞好装吧。哎呦，哎呦，还讲不讲了？就是这种感觉。你从买过来都没有这感觉，我没有，真没有，真没有。这太好了，一点也不讲了吗？一点也不讲了。一会儿你再过坎儿，这车整体很软，整体性全都出来了，它才有那个揽胜的感觉。你现在在过这种坎儿，你看这啥感觉？真是不一样了啊！对呀，你再快点过都不会有感觉，你知道吗？要不说这钱还是不白花，不白。哎，你看，真是啊，真是啊！对，来，你过这坎儿基本上就没感觉了。你看，啊，那时候太硬了。反正这个就是像您说的，修好了以后，这才是揽胜的感觉。对呀。好，没问题啊。就这跟那个转向机没关系，是吧？有啥关系啊？没关系。你得亏没修转向机。好嘞，慢着啊。哎。